说起上个世纪90年代的那些明星，现在的他们很多都已经成家，有自己的孩子了。他们陪我们一起度过青春，陪伴我们长大。如今我们也都已经不小了，所以他们结婚甚至有孩子还是很正常的事。本身明星就比一般人结婚要晚，因为总是有自己的事业要忙的，所以明星的晚婚是非常正常的。今天要说的这一位，大家应该都很熟悉，他就是梁咏琪。梁咏琪在学生时代的时候就被星探发现，然后他和刘德华合作了电影，从那时候起就很有名了。梁咏琪也是一个全能艺人，会演戏是一方面，唱歌还非常好，出过专辑，并且拿过很多奖，可以说是一位十分出色的歌手和演员。在演舞台剧的时候认识了自己的前男友，两个人在一起了好多年，外人都觉得很般配，也都很羡慕，但是两个人却在2006年的时候分手了。在一起了6年还是没有躲过分手，真的是有些遗憾。后来在2009年的时候，他的新恋情出现了，是一个法国籍的男朋友。这个时候虽然被爆出来，但是没有公开承认。后来在10年的时候，二人却分手了。梁咏琪也是在微博上大方承认，由此可见他的情路十分艰辛了。不过这么全能的艺人，还怕找不到心爱的人吗？就在11年的时候，梁咏琪结婚了，结婚对象是西班牙人，看得出二人十分恩爱。在二人结婚3年以后，2014年的时候怀孕了，2015年的时候女儿出生了，一个十分可爱的小混血。身为艺人的她是成功的，无论事业还是爱情都收获了十分丰硕的果实。现在她的女儿都已经好几岁了，大大的眼睛，而且鼻梁还很高，像爸爸也像妈妈，长得十分漂亮，像个小洋娃娃一样可爱，十分的讨人喜欢。最近梁咏琪晒出了带女儿度假的照片，他们回到自己的家西班牙，景色十分美丽，让人很舒适。可爱的女儿在沙滩上跑来跑去，还带着女儿一块在水边玩耍，真的是十分和谐的场景了。他的女儿取名叫 Sophia。梁咏琪也是个十分的爱晒自己女儿的母亲的，经常在微博上和粉丝分享女儿的趣事，还有和女儿的合照。如今有这么幸福的家庭，这么可爱懂事的女儿，我们看了真的是很羡慕，希望他们一家能永远这么和睦快乐。